大家好，今天又是刮大风的一天，大家看到后面这对网子了吗？是前两天世纪大风给刮坏的，然后今天和老父亲过来整理整理，再绑到这个水泥杆上。水泥杆是昨天我和老父亲栽好的。今天任务还是围院墙，这次闹得比较结实，希望世纪大风再不要把它给刮坏了。父亲把这个膀子重新再修补一下，才能用。刚才把东面的弄完了，这是西面的，看一下，这个水泥杆子就这样被风吹断了。这个地方，我父亲是在挖坑，准备把坏了这块全部给整完。大概有10多个地方，这个也是。从早上来干到现在，差不多下午吧。大家看一下后面已经围好了。大家听一下这风声呼呼的。好了，视频就跟大家更新到这吧，下视频再见，拜拜。